嗨，老婆 Amber， 我是 Aaron。我想现场，尤其我的朋友都在想 Aaron 是谁。早在一年多前，你就已经帮我取了这个英文名字。你说我很适合叫 Aaron， 感觉很阳光、很正向。谢谢你总是看到我的优点，以后大家可以叫我 Aaron。如果没有回应，不是装酷，我只是忘记我叫 Aaron。我们的缘分在2018年北欧的游轮上悄悄地展开。回想那天在游轮上吃早餐，我手中的麦片正要去排队加牛奶，一转头你就排在我后面。我鼓起勇气对你说了一句：“牛奶没了。”你冷冷回了一句：“哦。”但我心想：“牛奶没了，但是爱情来了。”这些事情仿佛就像才刚发生不久，而我们今天已经站在这里。两个人茫茫人海能够认识，这个是幸运，能够投缘，能够心心相印，能够结婚，这个叫幸福。我相信今天所有的来宾，他们见证你们的幸运，同时给予你们这个幸福。亲爱的老公，跟你在一起的这两年，我有前所未有的踏实和安定感。谢谢你一直愿意把我的感受放在你的情绪之前。我也可以付出一切，也不会可惜。是你愿意让我付出更多，懂得孝顺，懂得照顾自己。我会珍惜你，让你做最幸福的人。我永远爱你，我说到做到。在乎让我觉得很安心，很有安全感。我知道你不是怕我，是爱我，所以你愿意让我。谢谢你。谢谢你总是不赌气、不冷战、不计较、不记仇、不跟我争输赢、不跟我讲对错、不为难、不伤害。谢谢你的包容和珍惜。两年多以来，直到我们生了小孩成为父母的现在，我还是常常深深的感谢可以遇到你。能被你爱是最幸运也最幸福的事。爱你。